家讲义都有带来吗？有。今天要跟大家说明一下，也是跟大家有一点抱歉啊。我们上次本来讲说今天要讲是哪个单位？同理心啊。那我后来发现说，我们还是漏掉了一个单位还没有上，所以我们是还要把它上完啊，也就是哪一个单元？全人角色幸福观哈。好，各位同学都翻开第几页？180页哈。嗯，好，我们翻开180页。大家翻到了吗？翻到了哈，都找到了哈。180页就是解读全人角色幸福观哈。我想我们还是把这个第五项度的第六个单元把它讲完，这样比较完整哈。那我们下礼拜再进行第六个项度，就是同理心哈。好。那么这个大家都找到了吗？是在第几页？180页哈。那就是这个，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个大纲哈。那我们开始进行，来开始进行来解释啊。全人角色幸福观的意涵，我们这个都很快的把它讲过去就可以了啊。真正的今天的重点是要做下面的那个图的练习才是重点。这个地方先简单的解释一下啊，幸福与幸福感，也许大家一起来念一遍好不好？大家一起念啊，幸福与幸福感，幸福是一种当下的求的满足，是幸运的福气的，幸福观幸福感是当下事情大爱需求的如意实现与满足感啊。所以幸福跟幸福感有略微不同，当然先要有幸福再有幸福感。好，下面接着来，全人角色幸福感是当下全人角色至情大爱需求的如意实现与满足感，可以是小确幸呢，或大确幸呢哈，或者是某角色全人角色的幸福感哈。好，这是全人角色幸福感哈。好，再来下面就是全人角色幸福观哈。感这是一个感觉呢，观就更大的一个整个观念了哈。来，是觉醒加三 P 有人角色幸福感的一套信念系统，包含我好你好一之二三四到一身心 ABCP 性别意识价值观为着力点，是因能愿的四种角色的组合为聚焦点，进而建构一视觉化的可供终身多次具体规划的实践图，也是一个习作图啊。那等一下就是要给大家介绍这个图。那么在介绍之前先解释一下啊，全人角色幸福观的实践，刚才说用因能愿为着力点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结合成四种角色的组合，所以这里就要给大家解释四种角色的组合有哪四种啊。第一种是什么？能因满意的角色组合啊，在自律当下让聚焦角色扮演最主要的着力点，又有愿又有力，力量有为愿能不二啊、哦。所以第一种哈、哦，就是
愿能不二，当然要量力而为啊。好，第二个来，是能呢，还是因愿待提升的角色职责，就是是不是有待提升的呢？哈，在自立当下，聚焦角色的扮演，有愿而力不足，你可能愿而力不足，哈。能力是有待具体提升的，这是第二个，就是有愿，但是能呢，还要再提升，哈。好，这是第二咯。来，我们再一起来看第三，因愿能尚可兼具角色组合，随时随地兼顾全人化角色，是因能愿三合一的，就是大概大致上啊、哦、三种因能愿因愿能都可以的哈。好，第四个是因呢，是愿呢，是能呢，想或已放下的角色组合。好，第四，大家一起来看，是不是要放下的？你要放下的，是你想要放下的呢，或你已经放下的？这有两种可能哈。那你们也可以想想，你现在想放下的是什么？或者你想要放下的，但是还不能放下的是些什么？哈，好。所以是暂时性的、永久性的，是要放弃的呢，还是要放下呢？好，好，这一章就是在给大家解释我们全人角色幸福观要实践的时候，包含这四种角色的组合。好，讲了半天，我们看看下面那个图，就是具体的我们要实践的，就是这张图，看到了吗？有没有翻到这张图？啊，具体的就是这张图了，哈，好，好，这张图呢，好，这张图呢，哈，哎，怎么跑到这张图来的？好，这张图，也就是我们这个单元的主题，哈，都在看了吗？找到了吗？哈，好，那这张图就是告诉我们说，全人角色幸福观呢，我们把它用成一张图哈，那有四种，这里面你们可以看到有一颗星的、两颗星的、三颗星的哈，还有一个是黑猩猩的，有没有看到哈？好，那我们先从中间三颗星的看起啊。三颗星的这个都有解释啊、哦、三颗星的就是代表我们最愿意的、最想要的，而且是因能愿我们都做得到的，这是三颗星的哈、哦、所以每个人可以自己去想哈、哦、你现在最满意的可以这么讲哈、哦、有些什么角色呢？那么这里画的很大，表示说你可以不止一个啦，那个角色可以不止一个哈，可一个、两个、三个都可以啊。这个三颗星的是你现在觉得很满意的，而且都已经能够做得到的，这样了解的哈，了解哈。好，再来我们看两颗星的，就是这个地方的两颗星的，两颗星的是代表说是什么？是你有待提升的，那显然也是你很想要的哈。所以这是这个地方，这两个，那想想看，你目前有没有你很想要的？那事实上你也不是完全都不做不到了，可是你觉得还要再提升的更好，才能够提升到这边来嘛？哈，所以呢，在这个两颗星的是指目前其实你也已经还不错，还会一些的，只是你想要再把它提升的更好的，那有什么角色呢？自己再想一想。好，清楚吗？可以的话，有没有还有不了解的？都了解了哈。好，来，那我们看一颗星的，就在旁边这里有没有？一颗星的，一颗星的哈，一颗星的是表示什么？是我们一能愿呢，大概都可以的，也没有什么特别满意不满意的，反正大概就可以，我都可以做得到了。
那也不是我特别满意的，或者是什么不满意的啊，就是，反正我会去配合哈，每天大概都配合去做可以做的啊，那就是在周围，除了这个以外的剩下的，您都可以把它列在这个地方哈。好，下面就这个黑色的了，黑色的了，我们放在两边啊，就是说，有没有可能你有？黑色的这种，也就是说，你已经放弃了，或者想放弃的，有没有？好，自己想想看，就是这个。如果不一定要两个都填呐，但就是如果我们最多给你两个，就是你已经放弃的，早就放弃了，或者放下了，或者是你想要放下，但是。不见得能放下，但是你真的很想放下的，也可以放在这里。所以这个黑色的，这样了解了吗？可以哈，了解哈。好，来，那我们再看下面一个，我们就举一个例子了哈。举一个例子呢，是一个可以算是老人家哈，他几岁啊？65岁，就刚退休的人了哈。那他呢，这个人呢，哈。他自己认为，在中间三颗星的，他认为很理想的，他是教学乡长人，那他也是一个家庭，这两个角色他都自己觉得很满意，这是他的这个人的感觉。他在退休的时候，他觉得他还在做一些事情，啊，目前还在做一些事情，可以教学乡长。那家庭人，他也觉得家庭人很满意，这是他这样哈。那第二个部分，他自己觉得有待提升的，他很想要提，可是还觉得做得不够好，就是一个信修人，他是一个佛教徒，当然不一定是佛教徒，可能基督教徒、天主教徒或什么教徒都可以的哈。那么他觉得他在宗教信仰方面呢？是有待提升的，还有呢，在什么？这是什么？健康人，他觉得也有待提升，他的健康觉得自己要再注意一下，有某些地方不太妥当，当然他如果你们这个地方要把角色群写出来，也未尝不可，那就更清楚，比如说你可以写健康人，健康人的什么？健康人的胃肠，比如说或者健康人的哪一个部分，那就更清楚了健康人的胃肠人，健康人的眼睛人，眼睛不好或什么的，所以这里如果能够写出角色群，那就更具体，可以，同样这个也是一样，可以写出角色群，比如家庭人，你最满意的是什么？是。假如这个人是女的哈，那就说，比如说你觉得你做祖母，这阿嬷哈，这个角色最满意，那就家庭人、祖母人哈。那教学乡长人，那就看你自己是教学乡长在哪一个方面哈。那可以角色群有的话，可以写出来，那就更清楚哈。可以写角色群，这同样信修人，你是信什么什么教？你是基督教，你是佛教，那可能在佛教就是，觉得经典在学习上不够，或者在念佛念不够，或者是怎么样不够，那你就把那个角色群写出来，也可以。现在角色群的概念了解了吗？了解哈，角色群就属于这个角色里面的一个细的部分哈。所以，如果能够写出角色群，那更好，那更细节哈。好，那这是2颗星的喽，讲清楚了吗？会不会讲太快？不会哈，不要要，如果不了解要讲好，来这边，那这边呢有很多角色，那就比较是属于是说你大致上可以啦，反正它不是很重要啦，但是每天还是要去面对的，还是要去用到它。那我大概都还可以所以说，比如说休闲人呢，我可以啦；爱心人呢，土著人呢，
大概什么都可以，这就写在这边，哈、哦，好，这个了解的哈、哦，就是我们一共角色群有多少个？12个嘛，哈、哦，那就是剩下的，你觉得都还可以应付得来哈、哦，那中间这个是比较主要的嘛，哈、哦，好，再来这个黑色的很重要喽，哈、哦，像这个人是比较单纯的、啊，这个很单纯，因为他。已经60岁退休了嘛，所以工作人就是属于什么放弃了，已经放下了，哈、哦，他就没有工作人了，哈、哦。那但是如果你还没有到65岁，哈、哦，比如说你才40几岁，你如果把工作人放在这里，那可能解释就不是这样子哦，就可能说你对你的工作人很不满意，很不想工作，可是你又必须工作。所以这个工作人放在这里，就会造成你很大的困扰，哦，所以这个是这个黑色的要注意的哈、哦，是你要想要放下的或者放弃的，还是怎么等等，总之它不是一个你很满意的角色了，啊、哦，那像以前这个例子哦，这个工作人是他已经退休了，所以工作人当然是放下了就没有问题，啊、哦，好。这里面啊、哦，今天要再特别提醒一次啊、哦，就是你有注意到这里面都有写到是几年几月几日，还有第几次，有没有？啊、哦，你们有没有注意到我们前面的每一个习作都有这个东西，有没有？有没有？我们前面的习作每个都有写，这是第几次啊？是什么时候啊？哦所以这个很重要哦，很重要哦。为什么重要？啊？它是一个持续的记录。对啊、哦，所以这个注意一下，它是第几次，或者是几年几月几日，这个很重要。虽然我以前都没有提醒你们，但是你们注意看，我们前面的每一个角色都有练习的部分，都有这个地方啊、哦，就是要告诉大家这个。习作不是只做一次就好了，你可能每隔一段时间都要回过头来看，你会发现自己不一样。啊，这次可能是工作人的问题，下一次可能是健康人的问题或者什么啊，就是每一个习作表都有一个时间跟第几次，这个很重要。哈，我今天特别提醒大家，大家注意这个，所以我们都有一个第几次跟年月日。不要小看它，不要以为说它没有什么，要注意这个很重要，提醒你啊，我们这个习作表是要一辈子都要做的，你不时的看一看，要回头第几次做，可能会不一样，哈、啊，可能会发现，哎，是所谓的有进步了，还是所谓的某些，比如说如果是健康人，哎，可能你这次做会发现更严重了。那你就要小心，要注意了哈、哦。所以这个第几次跟年月日，这个是我们每一个习作表都要有，都有的。那不是只是一个格式，我以前比较没有提醒大家哈、哦，今天特别提醒一次，这个要注意。也就是希望你们要常常的回过头来再做，那可能每一次做的表格很有可能不一样。啊、哦，下次你做的中间可能就不是这两个了，啊、哦，可能中间这个你很满意的，也许就是休闲人呐、啊，对不对？啊、哦，那如果你是还年轻的话，可能这个时候你这个就是工作人很满意啦，啊、哦，那也有可能你是工作人，可能跟工作人是放在这里了，是有待加强的啦，啊、哦，所以要常常。回过头来再来做，那有这个时间标示在那边，就可以看到说你有没有进步，或者有什么样的问题。好、哦，所以我们这个课程的整套习作表，我是没有算过一共有多少个。好、哦，习作表很多个，这个一共多，等一下来算算看好了哈、哦，一共多少？每一个习作表都是代表你在不同的时间。不同的阶段的身心状况，各种角色，那会改变是很正常的。
如果没有改变，大概是会有点奇怪，可能表示你没有认真去看啊、哦。所以这个今天我特别在这里提醒一下，这个部分是非常重要的，要去看的。好，好，那下面就是开始要有这个实际的习作表要给大家做了，哈、哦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就是理论要介绍给大家的，很简单，就是这些。但是要好好的把这张习作表做出来啊、哦。好，所以也就是说，我们同样的，我们每次都在看，真的是我们不管扮演什么角色，真的是人生如戏啊、哦。所以全人角色的扮演呢，是依照因能愿的四种聚焦角色组合为着力点，随时随地知其然，求其然，更知其所以然。好，知道说，哎，我怎么会这样做？哈，所以这是这个观念很重要啊。知其然，求其然，更知其所以然，而不是啊，听说人家，那我跟着人家做，不是，而是要知其然，我为什么会这样做？哈，要很清楚。还有呢？这个是这样，你如果能够知其然啊、哦，才能够如意的享受小确幸、大确幸的优雅自在。我那个"优"字好像写错了哈、哦，这个"优"的字，这个"优"好像应该是写优秀的、优秀的，我写错了，我下次来改啊、哦。就这个也很好是，也可以是。也可以，可以这样子，哦，这样可以吗？悠然优雅。哦，所以不一定要优秀，哈、哦，哎，这样那我就不用改了，不用了，好好好，好好，那就是小确幸呢，还是大确幸呢？现在都很流行小确幸嘛，哈、哦，有小确幸也很好，对不对？哈、哦，比如说像。你们刚才今天到现在，哎，经过有一个静坐进修，然后马上老师这样教啊，你都听得懂，这就是小确幸啊，是不是？好，我听得懂啊，哦，我今天马上可以学啦、啊，哎，这就是小确幸啊，哈、哦。嗯。悠然见南山，是不是这个悠？悠然见南山，是不是这个悠？是哦，应该是啊，嘿，啊、嘿。幸福，好，谢谢你。好，那你们的国文修养好，我修养不好。好，所以这个幼稚应该也可以了哈。好，那所以呢，希望啊、哦，我们能够开心幸福的入戏也出戏。其实我们人生不管哪个阶段，都是在入戏出戏，入戏出戏嘛。啊、哦，希望我们能够开心幸福的入戏出戏啊。哦，那么能够如其愿，终身如愿谢幕。哎，这个真是我们真最大的期望啊！可是谈何容易啊！哈、哦，如愿谢幕，你有没有想过你要怎么谢幕啊？最后真正的最后一次终极谢幕啊！我睡不死觉啊！我每天都有在想。对，那、啊、你怎么想？你想到了什么？OK， 好，对，所以我们真的要去想啊、哦，我们终身到底要怎么样的如愿谢幕，真的不容易耶，真的哈、哦。我常常在想，尤其我们做一个佛教徒，要怎么样如愿谢幕，谈何容易？我在想，甚至连那些大师也不见得如愿谢幕，只是没有暴露出来而已哈、哦。好，那今天有关于概念的介绍哈。哦，那希望大家都是能够享受全人幸福观呢、啊，哦，那谁在做主，大家心里有数啊、哦，那能够如愿的，如愿的哈、哦，谢幕，希望大家能够如愿的谢幕。好，我们今天在讲解部就先讲解到这里了，好不好？